饰演袁公俊，非常开心能够参加电影频道的爱的明信片的活动。我手上这一封呢，是周乙同学送给自由式滑雪运动员谷爱凌的一封信。亲爱的谷爱凌，新年快乐！我是一名认真粉你的高中生，对你真的是各种难以言喻的崇拜。希望我能像你一样，在自身学习成绩优异的同时，将自己的兴趣爱好发展到顶峰。因为还是高中生的我，由于学习压力，不得不放弃了我从小一直热爱的舞蹈。或许你能传授一下你的经验吗？我也一次次被你精彩的表现震惊到，也是因为你，胆小的我也开始想要尝试滑雪。希望你带给我更多的惊喜啊！但是身体是革命的本钱，作为运动员，你更要保护好自己。受伤了，我会心疼的。还有，我来自桂林，一个有着山水甲天下称号的城市，有时间就来看看吧。好希望能见到真实的你啊！我会看直播的，喜欢你的周乙颖。